叫上你的家人一起来回答这3个问题。一、晚上睡觉的时候，你的鼾声是不是特别响，而且打着打着会突然没声音了，过了好一会儿才发出一声很大的喘息或者呛咳声，把身边的人都吓一跳。2、早上醒来，是不是前一晚无论睡了多久，醒来都像没睡一样，白天困到无法控制，注意力涣散，记忆力下降，情绪暴躁。3、再看看自己是不是体型偏胖，脖子粗，下颌短小或者后缩，或者已经有难以控制的高血压、2型糖尿病。如果有以上情况，那你遇到的很可能不是简单的打呼噜，而是一种由于上气道塌陷导致夜间反复呼吸暂停低通气的慢性疾病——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，也就是OSA。你在睡觉的时候，上气道、鼻咽喉部反复发生塌陷阻塞，导致呼吸暂停和低通气，结果是氧合下降，它会摧毁睡眠质量，并引发全身性健康危机。听起来很吓人，对吧？别怕，我来给你讲清楚它发生的原因、危害和治疗。首先，我们要弄明白它到底是怎么发生的。打个比喻，这是一场发生在你喉咙里的物理塌方事故，机制明确，主要涉及3个因素：结构、肌肉和压力。首先，你的喉咙存在解剖结构狭窄，你的上气道可能天生就比较窄，比如小下颌，或者更常见是因为肥胖，颈部脂肪堆积从外部挤压了气道，使得通道比正常人狭窄。接着，等你入睡后，全身肌肉放松，包括支撑你咽喉的肌肉，它们变得软塌塌的，无法有效保持气道开放。当你吸气时，气流通过狭窄部位会加速，从而导致上气道壁腔内负压增大。这个负压像一块巨大的磁铁，将已经松弛的软腭、舌根等软组织吸附到一起，可能会造成气道的完全堵塞。这个时候，血液里的氧气浓度开始疯狂下降，你的大脑监测到这场缺氧事故，会立刻启动紧急预案，将你从深睡眠拉回浅睡眠。这时肌肉张力恢复，气道重新打开，伴随那声巨大的喘息，而你对这次惊险的救援毫无记忆，然后再次入睡。一段时间后，整个过程再次重演，一夜几十甚至上百次，你的睡眠就是这样被撕得粉碎。你的身体整晚都在忙着抢救自己，根本没法好好休息，所以白天你会感到疲惫和难受。那么OSA带来的危害有哪些？它的致命之处不在鼾声，而在于夜间反复发生的呼吸暂停和低通气，导致血液中的氧气浓度反复急剧的下降再恢复，如同反复窒息。这种缺氧再氧合过程对血管的损伤最终会摧毁你的健康。夜间反复缺氧会强烈激活你身体的应激系统，让血管收缩，导致血压在夜间反常的飙升。这正是为什么近一半的睡眠呼吸暂停患者都伴有高血压，而在所有高血压患者中，约有 30% 的病因可以追溯到呼吸暂停上来，它堪称继发性高血压的头号元凶。另外，慢性的缺氧和随之而来的炎症会持续损伤你的血管内皮，像锈蚀水管一样，加速动脉粥样硬化的进程，这样冠心病、心肌梗死的发病风险显著攀升。缺氧也会直接引发夜间危险的心律失常，比如心动过缓，甚至短暂的心脏停泊。尤其需要警惕的是，睡眠呼吸暂停与心力衰竭如果并存，两者会形成恶性循环，相互加剧，让病情变得更为复杂和棘手。所有这些因素叠加在一起，会使发生脑中风的风险急剧增加。OSA还会全面扰乱你的代谢系统，支离破碎的睡眠会严重干扰身体的糖代谢，导致胰岛素抵抗。在临床工作中发现，呼吸暂停患者中糖尿病的患病率高达 40% 以上，并且血糖会更难控制。而所有这些风暴都会影响你的日常生活，白天极度嗜睡会让你交通事故风险增加，同时你的认知功能、记忆力、专注力都会受损，更容易被抑郁、焦虑等情绪问题所困扰。所以治疗OSA绝不仅仅是为了睡个好觉，更是一场严肃的心脑血管事件预防战。如何治疗呢？当然，首先你需要去医院做一个睡眠监测，睡一觉，数据出来，根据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指数 AHI 情况，看是否能确诊OSA。如果确诊，判断是轻度、中度还是重度，这是所有治疗的基石。对于中重度患者的首选一线治疗方案是无创气道正压通气治疗，它的原理非常巧妙，通过一个面罩往你的气道里吹一个温和的恒定的正气压，这个气就像一个无形的支架，在你睡觉的时候稳稳地把你的喉咙撑开，从物理上杜绝了塌方的可能。另外，所有患者都应遵循的基础治疗有减重、侧卧位睡眠、戒烟限酒、治疗鼻炎、鼻窦炎、保持鼻腔通畅等等。知道了原理和解决方法，现在你需要做的就是正视它，然后行动。为了清晨醒来那个神清气爽的自己，为了爱你和你爱的人能放心，也为了一个更健康、更长久的未来。我是呼吸科李医生，若不是，请下周诊呢。